的边缘上。走位。第二 Q 呢？没事没事，我们等第三个 Q。嗯，中。这下还挺痛的喽，刚刚加几环？九块，那行吧，慢慢拖。先攻好了，我是怕我手点。不受血肉之躯的限制。其实可以杀的，我准备去闪夜的，但是他回头了。如此老旧的魔法也想打败我？我还能单杀？咦 ，WQ， 哎一下。我回家买黑暗封印去，再见。就大伙推荐一下，出残疾还是出那个炉灯啊？我很喜欢往下面走位，我发现了。轻轻一人头就是我的了，有点小爽。魔法，我来给你展示一下真正的魔法。出炉灯是吧？好吧。塔皮没了，塔还早呢。13块，但还没有受损。啊，怎么不走位了？视线换成上面走位了。这关不住我。感觉还是得不管重不重要快啊。
我下次试试快快的，就是快速的甩大招，一炮接一炮的那种，这样好像更好中一点。那不但是我炮完一炮没中，他立马又走位了，感觉第二炮也很难中呢。我来试一下，怎么不能大招带个眩晕呢、啊？这样大招就能中了呀。打中一炮，给他晕个0.5秒钟，这样。是吧？我感觉就很合理。多少钱了？100块。死神正在向你招手。还行，不点来。狐狸下去了，也行吧，这仙宫至少是中了嘛，是不是？他们将因我而亡。我知道，卢登加这个喽，经典两件套嘛。我操，刚好刷了个鞋子，买个鞋吧，那就。我没钱买杀人书啊，而且戒指不还没叠起来吗？到时候就没什么可以控制我了。没中，人类的意志不受血肉之躯的限制。
这快也不准呢，升级，晕住。没事，我跑得比他快，我跑得比他快，我跑得比他快。哎呦！哎呦！啊！你虫子怎么一直在打我？ 这波仙攻是多少？又没看清，270。 别追了，哥，别追了，哥，别追了！啊！都别玩了，没办法，被晕住了，这是我最后的反抗方式了。 没办法，那不能光挨打吗？那得反抗一下。踢出来吧。哇，还挺能跑的。 没事，钱也够了，还行吧。永恒不灭。
这白给我来波仙宫，还能吃个野怪。 怎么这么肉啊！我会让你见识一下。 不知道泡哪了，没地方泡了。为什么不取消？怎么取消？ 哇！一个泥头车直接把他撞死了！救救我！哎，孩子，孩子他爹说句话呀！他什么情况？咋的？我闪过墙了，我想配合一下子。
server has reconnected.我不知道他有大，他把我捆住了。坏了，这塔都掉完了。看来不需要我来了。 杀了，出一身魔抗，我们 AD 输出很高的。 有点歪呀。 走吧，一波不了。那我再买个什么？弹衣，这现在买是不是太晚了？得没装备买了。没钱呀，最后一波了。 要干什么？世界将会崩塌，但我。 其实这东西还行啊，你捡魔抗呢，就相当于法穿了。懂你意思，我来了。啊！我俩直接傻眼了。
开了是吧？怎么走位这么好？快拆啊！怎么还不拆啊？哎，搞什么？ 啊，我们给大伙扫个码啊，看看大伙今天的。